Do any of you know how to hotwire a car?这就是紧接着上一集最后的时候，从下水道里面爬出来的，现在要逃了。Got eyes all over the city, tracking their every move. Daytime entry to the Kraser Resistance headquarters is noisy feat. Not that anyone's ever tried one before. Skies are empty for now. Lucky for us. Well, rather die in the fresh air than that damn prison. 大家可以想象吗？1960年已经那么高端的摄像头了。First, we need to hit that blind spot precisely dead on. In position. Now, go, go, go.拿个砖头把车子油门一压走了，他们就很碉堡的有了看门狗里面的那种自动跟踪啊，各种碉堡。Right, this is the second part. We're jumping. Don't hesitate, just do it. Soon as you hit the water, you're gonna hold your breath and swim after me. Whatever you do, stay under the water. You break the surface, we're all dead. There are Nazis fucking everywhere. Now don't think about it, just jump. 你话太多了。跳下去，妹子，很膈应几条。哎呦，哇，你们游得倒蛮快的嘛！拿出这个，开门。这一集的话，先进去再说。反正闲着也是闲着，我们上不上去。走了，妹子。哎呦，看你这样我都心疼。William， 哎，我在。Hold me, I'm freezing. 你想抱不就明说嘛。Max, Mr. Max, put him down, Max, gently. Please, Captain, this is close. 看到他身上有万字旗吗？纹身上面，万字纹身。How is this possible? We are in the very center of Berlin. You are hiding in a plain sight. It's the last place they would look out. Will they not hear us? Best to keep your voice down, then, yeah? Fuck me, B.J. Blaskovich. I should have known only you would be dumb enough to do a daytime entry. The lady. Glad to have you back, Fergus. Caroline, you're alive.If you call shitting in a bag living, 3 pulverized vertebrae. You? Head trauma, 4 inches of cast iron shrapnel right in the conch. Still in there. Severed colon, septic shock, shattered pelvis. Memory loss, flashbacks, 14 years in a loony bin. Good to see you, William. So, what can you do?What are you doing here? Pleased to see you too, Tekla. You're supposed to be dead, Fergus. You've been gone for 3 months. 这个是一个 Don't come back from Eisenthal. 说俄语的 You, bouncing off the books. I've heard stories about you. 俄语式的 1946. This formation always. You, I don't even know who you are. We're variable, but none of this has been accounted for. You'll have to revise my whole model. Thank you very much.
你讲话真讨厌。I am hearing interesting things out of London. I have a folder marked Project Whisper, but someone has borrowed it. Klaus, I believe it was. Can you find it and bring it to me, would you please, Captain? Now that you are here, I think we can do great things. Why don't you sit with me, Miss Anya? Listening on these frequencies, anything out of London, make a note of the time and write down as much as you can. Here is pen and paper. Can I use your typewriter? You know how to type. Yes, my parents thought I should learn. 以前的打字机超难打的，打错了又不能回退，对吧？然后我们先到上面来，先把任务给完成掉。你看他的脑袋，先跟他说话。You know about before going off on you like that? It's a force of habit. No worries, Johnny Cowboy. It's not the first time it happens. Yeah, perhaps you should consider removing them tattoos. I will in time.I was, as you Americans say, all wet when I got them, and I'm sorry to say it was a very proud moment of my life. I want removing them to be an even prouder moment. No more Nazis, no more tattoos. So long as you don't get in the way of me killing Nazis, we'll see eye to eye. Caroline's looking for a document folder, Project Whisper. Oh, he is a human. Max doesn't speak English very well, but he does know Project Whisper. It's a risky business operation. He knows it will cost us to pull it out.Max doesn't like violence. He doesn't want to see anyone get hurt. Alles in Ordnung, mein Sohn. Wir werden für dich kämpfen. Caroline said you borrowed the folder. Do you have it here? I did take it 2 days ago, but I put it back. Go to the ground floor. The folder should be in the drawer in a desk in her room, where I left it. So, so, Caroline's 房间 The folder should be inside a desk. 稍等啊，刚才这个文件出了问题，我们不需要去搜索卡洛琳的房间，我们可以下去一下，它有个有这样的一个剧情在这儿，你可以去搜索一下卡洛琳的房间，在这儿，在这地方。Hey, it's not in there. Already looked. Anyway, I forgot to tell you.Try and not speak about Project Whisper when Max is around. He heard us discussing the plans for it, and it really upsets him. 这只不过是下来可以触发一下这样的一个对白而已。搜索低语项目，我们现在就要搜索低语项目。低语项目实际上很简单，我们到这边来，这边有一个这个东西，我们把它拿起来。好，拿起来，然后到。那这两个人在他旁边的房间就是。我第一次没攻略的时候找的我蛋都找碎了。在这么鸟不生蛋的地方。然后可以检索文件，然后这个东西已经拿到，返回卡洛琳处，这关就已经可以过去了。然后本关这个视频呢，时间大概在20多分钟左右，但最主要的事情大家可以待会儿可以跟我看一下这里面的一些隐藏的一些理剧情，我觉得很好玩。但是我们先看一下全世界第一款 FPS 游戏刚刚做出来的时候 3D 它的 3D 强化版是怎么样的。22年前的第一款 FPS 游戏就是这个尿性，当然画面还没这个好，枪也不是这样的。大家懂我意思吧？我们打一下，音乐也是很复古的。死了，我怎么那么快就死了？当时这一款游戏不行了，我下次再打给大家看吧，给大家看一下，自己玩的时候可以自己去玩一下吧。哎呦，太不注意，怎么上来就死了？我上次还打到很后面的，大概打了10分钟呢。算了，我不打那10分钟，这个不好看，我给大家看好看的。我们一个一个来啊，这里边有很多的文字，大家看到还有中文字，我大概读这些东西给大家读一下，你们自己看的时候你们可能自己都不大会去看这些东西的，我觉得蛮有趣的一些东西。走，给大家读那些东西。也别卡着了，我们一个一个来，我们先从上面看。哎呀，我们先从下面去看，因为楼下的几个东西的话是比较早期的，因为它有个时间顺序在这儿，在这个地方。楼下这边有一批，之后会跟我捣乱，我不跟你说话，我们一个一个来。东边胜利，柏林，1947年4月4号，当德国国旗
今早在伏尔加河西侧上飘起时，就意味着赤军失败了。在这一份声明中，就是赤军实际上就是红军。我们记者在现场发回报道称，陆军元帅弗里德希里特表示，胜利不仅仅是我们军队努力结果，而且还是我们新武器首次在战场上使用的结果。装甲猎犬是战争中自动机械兽，不会感到恐惧懊悔，它是最纯粹的杀戮机器，可以将俄国人撕碎五马分尸。就是东边他们跟红军苏联红军打的时候，他们就是打赢了，然后这个应该是上面这个是最大的那个吧，其他这些人的话可能是历史上是有的这些历史名人吧，但是我是不认识几个啊。这上面是我们的最终 boss， 不是最终 boss 吧，这一开始我们要去打他的那个 boss。然后这个红方投降，莫斯科1942年12月22号，俄罗斯寒冷的冬天凛冽刺骨，但是看到凯旋的德军和自由的俄国人微笑的笑脸，你根本没有冬天的感觉。为了争夺德国，为争夺德国首都，双方进行了一个月的战役，最终德军和红军在伊热夫斯克决战。这场战役经过了多次挫折，平民伤亡上百算什么啊，这句话不应该说的，我错了。让俄国人与自己的军队反目成仇，德国空军对乌拉尔地区的红军军工厂进行了不断的袭击夜袭，俄军失去了斗志是迟早的事，残忍的暴君约瑟夫斯大林还没找到，但谣传他可能已经被自己的手下所暗杀。斯大林，这说到斯大林了哈，还有其他的。这个地方，利物浦皇家空军降落，但还没有出来。利物浦1945年6月25日，德国皇家空军大战败于利物浦。虽然双方都有重大损失的报道，皇家空军在失去了超过他们1/3战斗机之后被迫撤退，但即使在面对敌方压倒性的优势，我们勇敢的战士依然在天空继续为国王和国家而战。这种战斗精神正是英国风格精髓的组成部分。作为英国人，我们会战斗到最后一刻。一个小商店的老板在试图扑灭圣火路加教堂熊熊大火的时候说道，如果我让一些德国人来到这里，然后告诉我们该怎么做，真的比死还难受。这个人就是弘扬英国皇家空军飞行员精神的詹姆森嘛。詹姆森，他昨天在利物浦上空被击落，迸发出他燃烧的残躯，他的身体燃烧着大火，只用手枪武装，并最终在临死前干掉了4个德国伞兵。即使敌人站在我们家门口，英国皇家空军就算拼命也会将他赶出英国。乔利干得不错，大家后面蛮好玩的，这前面几个不是很有趣，我们待会儿看后面的哈。然后我们到这儿看一看下面的，哦，横跨大西洋了，温哥华把加拿大给干掉了。1947年1月3号，早些时候一艘德国潜艇被击沉在离北部海岸只有几英里的处的卡布特海峡。今天数百艘舰艇越过大西洋，且德国先锋军队踏上了加拿大土壤，现在正是勇敢的时候。首相在紧急广播中说道，现在机不可失，时不再来，我们前线的战士们需要你的援助，保卫我的家园，保卫我们的自由。就是德国打到加拿大去了，是1947年1月份的时候打到加拿大去了，亚洲胜利。柏林48年打到亚洲来了，48年中旬，48年7月28号，星期一大早，一支特殊的突袭部队对中国人民解放军最后一座大本营发动了突袭。短短几个小时以后。中国无条件投降。专家评论说，日本政府现在别无选择，只有放弃亚洲所占领的领土。根据来自陆军元帅方面的消息，
称其正对中国和日本草拟计划，这一计划将使得两个国家转变成为具有独立政府和军队的附庸国，就是说这两个国家日本和中国还在，但是属于是附庸国，就相当于早期中国可能有很多的附属国，比如说朝鲜、越南，这都是类似于这样的附庸国，要听我们的，对，这样的国家。然而这些国家将是被德意志帝国所统治的，就是整体的你的制度各个方面可能还是走啊，他的意思就是日本人治日啊，华人治华，治华，对吧？I don't know you, and I'm not looking to make friends. 好，拜拜。知道你这句台词不让你说，你会很难受的。然后我们往这边看，附加。60年10月13号，小清晨，一小群囚犯逃离了埃森沃德监狱。实际上就是讲我们一批人，我们逃出来了，这么快就有报纸了，掉报了。这里大火中的莫斯科，1945年3月16号，经过德军一周的轰炸，昨夜赤军被迫在一片火海的莫斯科撤退，接二连三的迫击炮抢撤整个夜晚，到周四早上城内几乎变成一片废墟。然而没有任何关于约瑟夫·斯大林和他最后指挥部的下落。德国英国报48年6月份把英国给灭了，德国旗帜好像被太阳赐福了一般，高高挂在伯明翰宫殿，标志着困扰着英国几个世制度的君主制的结束。陆军元帅戈尔夫·费根鲍姆带领英国入侵，早已想到会遇到武装抵抗，但是英国大部分民众很快意识到他们被英国政府愚弄了，投降后联邦完全落入了德国手中，整个英联邦嘛，剩下的军队也接到了撤退的命令。就这边就英国灭了，温哥华灭了，中国日本灭了，苏联灭了。I'm busy. Fuck off. Jerk. 我懒得跟你说话。然后我们上去，上面有好玩的，你们别嫌烦啊，肯定有些小屁孩不懂事，我这边读都不嫌麻烦，对吧？因为你们自己看，我叫我自己一个一个眼睛看，我也不会看的。美国投降，我们等一下啊，我们先看这个，12月21号，巴黎的消息，48年。12月21号，13个小时前，有史以来最大的一颗原子弹投放在纽约，给曼哈顿造成了巨大的伤害，杀死20万人。那是一颗原子弹，我们伟大的领袖在无线电广播中讲到，比最大的炸弹威力还要高出2万倍。这不仅仅是一颗炸弹，更是对美国人的一次警告。20万人，我天哪！就是美国本土，至今为止可能。两次受袭击是最狠的，一次是珍珠港，一次是911，他们没有死过什么，美国本土是没有受过什么袭击的，一个911，一个珍珠港，这个是使得美国人本土人死人死最多的，没有什么大的东西啊。投降者，美国投降者，48年，就是在被原子弹炸了3天以后，48年12月24号平安夜，身处飘雪的美国人民听着美国总统宣布了政府对德军的总投降宣言。该宣言是在原子弹被投放纽约之后几天发出的，这种暴力行为最终可能挽回数百万从陆地入侵美国的生命。在宣言后的新闻发布会上，德国领导人说，我很赞赏美国总统采取这样的一个勇敢的一个决定。总统在演讲结束后，华盛顿街头上演了由侵略军表演的壮观游行，德军的喷气式战斗机随着轰鸣声从人们头顶飞过，更壮观的是被称为什么什么的被称装甲狗的大规模机械兽笨重的在人群中穿过，他们在就是说德国的机械兽在美国的纽约的不是纽约，在美国的街头华盛顿游行，然后日军败退，右边有字，我们念左边的。首先跟大家讲，这个中文写得很流畅很通顺，而且像那个时候写出来的文字。日军败退，其他威胁逼近，3月7号，是1948年的3月7号，重庆报道日军退回湖北省，
这是中华民国和中和人民解放军光荣的一刻。然而北方却有一股威胁快速逼近，残暴无情的军队已经打败了英勇的俄罗斯帝国，目前正朝着中国前进。主席在今天稍早一场振奋人心的演说中提及他对中国人民的信念，团结的中国人民不会被击倒，团结的中国不会被敌所征服，团结的中国绝不会向敌人所屈服。中国被元灭过，被清灭过，也不是一次两次，日本人把中国已经快打灭了，打的大半个中国都没了，南京没了，北京没了，上海没了，都没了，只剩下重庆那边，就西部还没打进去，对吧？东部基本上都打遍了，对吧？就西南还没有怎么给打下来。然后这边有中文字，对吧？这边还有中文字的，这个中文字我们最后读。这个是灰烬中崛起的美国，当德国原子弹袭击纽约那一刻，美国精神随着蘑菇云同时升起，体内流淌着自由秩序的战士们集结起来，拿起武器勇敢反抗。美国反抗军在袭击德国重要人物以及炸掉他们军事设施之后，德国人发现入侵美国局势渐渐变得不受控制。有报道称德国人入侵者十分绝望，他们把精英单位从中国运到了美国，阻止暴乱和继续扩散。有目击者称德国人杀死了很多无辜的市民，说他们是带有攻击的执行者。实际上大家可以想象一下，美国一直是有老百姓是有枪的，如果真的德国人去了美国不利用原子弹，他那些游击队这些老百姓的，美国是人均超过一杆枪的，就是一个人，他三亿人，现在日本现在是三亿人嘛，人均是一枪支是超过三亿支的，你怎么跟他打是吧？到处都是枪，老百姓民间到处都是枪。这个地方跟大家聊一下，美国我之前聊过，就是说枪是什么，枪是说话的权利。毛主席说过，枪杆子底下出政权，也就是说老百姓，美国人虽然有那么多的枪击啊，那么多的威胁，有些州可以很轻松的买到重武器，不说重武器，比如说这种长步枪，这种长不长型的 M4 啊，这种 M16 这种步枪可以买得到的情况下，还是老百姓大多数愿意拥护枪支，老百姓可以使用枪支，就是政权在老百姓手里，你政府如果说干了一些让老百姓不爽的事，那我们老百姓有权利过来跟你对着干，这就是这个样子，对吧？然后华盛顿1949年1月7号，可敬的德国和平部队在本周展开了全国范围内的胜利之旅。他们是1948年12月24号美国投降的嘛，然后1949年1月7号开始有胜利之旅了。此行动的目的是解放压迫美国人民，并保护他们免受叛乱分子伤害。其余所有美国军事人员被建议退出，并报告最近德国检查点。一到那里，他们就会得到劳工证，并根据新政权的优越文化标准分配工作。这是什么意思？我没怎么听懂。然后，这是意大利，罗马，1949年10月13号，那时候基本上美国啊、日本啊什么都给搞平了。罗马，意大利虽然说是三大法西斯之一，意大利基本上没什么战斗能力的，出去就是投降的那种，不能打仗的，不是投降就出去，十分不能打的那种。那时候袁腾飞和高晓松聊到意大利二战时候的意大利，哎呀，把意大利臭得一塌糊涂，他们就只能出去摆摆样子，就不会打仗，对吧？二战的时候意大利就不会打仗。然后罗马1949年4月13号，我们不得不接受这个痛苦的事实，我们意大利人民居然会愚蠢地相信我们北方的盟友会是我们国家的救星和合作者，和我们一起重建意大利过去的辉煌。来自北方的报道描述说，德国人的坦克和步兵将矛头对向了我们的士兵，转向攻击我们人民。目击者描述了整个村庄被焚毁洗劫的恐怖场面。
我们远离了入侵，远离入侵也不远了，而我们软弱的政府也无能为力。我建议所有的意大利人绝不投降，绝不向入侵者低头，拿起武器，尽你们所有所能击退暴政，为了自由。意大利人要是碰到德国人真的要是打起来的话，意大利人真心不能打。人家据说那时候二战的时候，意大利跑到非洲去，北非去跟人家打，跟人家那种没有现代化武器的打都打不赢，打了好久好久都没打下来，对吧？还被人家俘虏掉了。我记得有没有被人俘虏掉？对，还被人家俘虏掉了。然后德国人过去两个礼拜打定，打下来了。美国失去了制海权。这四六年八月二十号，美国人跪下了弗兰兹·古斯塔夫·贝叶斯元帅，在今天新闻发布会上告诉记者。优越的德国潜艇舰队随着他们忠实的盟友日本，帮助了德国在太平洋实现了一场重大的胜利。超过一半的美国舰队在雷耶泰岛战役中被消灭，就是海上面美军已经没有了制海权了。然后我们看有趣的东西，宽厚的解放军捍卫中国边境，这是53年了，已经到了上海啊，1953年10月25号，有赖于旗下工程师的精良技术，宽厚的解放军已经协助我们巩固并强化中国长城的军事设施。长城沿边架设了数百座威力强大的自动高射炮，保护我国空域，以防止受到蒙古地区潜在的侵略者威胁。精英部队已严守驻守长城，沿长城驻守，这是宽厚的解放军所展现的慷慨气度，象征亚洲地区和平新时代的开始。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就是，是不是这是上海的一篇新闻？然后是不是中国那时候已经被德国统治了，北方还是有敌人，俄罗斯还没给他搞定？我觉得这个地方这句话写的有点怪怪，因为已经到了53年了嘛。啊，这货费格里已经在困了，睡觉了。行了，本集实际上说实话，本集讲这些东西解说起来比我录一集打的还要累，因为我要把这些东西全部读出来给大家去看。然后本集就给大家录到这里，然后我只要跟他一说话就退出关卡，进入下一个关卡。但是那一段动画就下一段开始吧。感谢大家收看，我是老戴。本集虽然没有战斗，但是我觉得这个游戏给我们带来的这样的一个全新的世界观，让我们觉得，让最起码让我觉得比较有趣。好，大家拜拜。下一集的开始的时候，就是我按这个意见，开始的剧情。大家拜拜。